擔起永康西灣社區發展協會1993年成立以後，不管是對長輩關懷、推動社區營造、水患自主防災等方面，攏深受政府肯定。這回總價寬頻三冠王相助青團隊持續推動媒體素養加防治詐騙的社區宣導，馬來到這。會中平均780歲，甚至有96歲高齡的長輩攏踴躍出席。除了知影要查證來分別真假消息，當頭起就是要請樂齡志工用稅籍、地籍等不動產詐騙的情境提供，甲長輩唔通隨便點，唔通互人資料，愛記165防詐騙專線，避免老本攏被騙了了。連結你賣去代理，啊嘛賣去來看，你較緊第一個動作。就敲電話，咱官方的電話165反詐騙集團，你來敲伊，咱的官方的伊會甲你講，這個電話是真的還是假的？啊，你唔好連這個動作你無愛，啊你變到互變成看咧行，就唔好啊，你的褲底也就無去啊。哦，賣互伊看咧行，你就對了。哎呀。遇到被詐騙，我們就知道這個知識，我們就不會被他詐騙。不是每一個都是真的，每一樣事情都要問清楚了再來做啊，最好有什麼事要跟自己的家人說清楚，才不會誤入詐騙集團的圈套。隨着科技甲網絡普遍，詐騙手法嘛一直換新。有一寡時代因為資訊落差，時常成為詐騙集團的目標。所以總價寬頻團隊甲擔起志願服務推廣中心合作，培訓了這群防詐騙政治志工，也是希望透過老人守護老人的在地影響力，為社區建立堅強的防詐安全網。幕後西灣社區相當感佩。咱總價寬頻來到阮這個西灣發展協會三社區來遮，甲阮做甲老人解說一寡什麼叫做詐騙。其實一般攏知影，不過咱真歡喜，因今仔日經過解說佮演戲，互阮知影講這真正是有這個詐騙的存在。所以以後也更加拒絕，注意這個詐騙的問題。這群長輩雖然沒受過戲劇訓練，不過靠着自信加經驗，對被宣導者轉化為防詐警示。未來無論是在社區據點，也是日常生活，因攏隨時傳播正確觀念，共同打擊詐騙犯罪。台南新聞軍籍採訪報道。